限的智慧、有限的局限，就我见我执的障碍。我以为我活得很对呀。看过吗？看过。
啊，广告也很感人，对不对？好，用这个来思考一个问题。当我们建立我们的孩子心里面有那种价值观的时候，或者我们自己心里面那种价值观，我们会落入这样的一种边界。我认为我是对的，我认为我的才是好。我对于那些跟我不一样，跟我那个看起来比较贫贱、比较堕落、比较丑陋、比较罪恶的人，其实我要保护他，用正向的思考对待他。这世界大部分人对待平静的人，对待比较丑陋的人，对待比较消极、不认真的，对待比较罪恶的人，我们都很容易用很粗暴的态度对待他。我觉得我自己能力不都很好，他们才是失败的人。所以因为这种二分法之后，其实或许要他们未来思考是，我们在写我们自己的人生的故事的时候，我们会不会不小心变成这样的想法？其实我没有遗憾终生，对不对？我只有我好，他们都是不值得被尊重。所以在追求所谓的正向的人生的时候，我们是不是也能够给我们自己的人生观，我们的人生观，懂得看另外一面，不要那么的偏颇？能不能比较有智慧，或者是比较宽容的心态，看到另外一面的人？那我们到底来人世间干什么？如果我们追求到一个好的人生，富贵一点的人生，美丽的人生，对不对？我们是比较积极的人生，我们是比较善良的人，都说我们是这样的人，我们应该用什么态度去面对其他什么人？这个或许会待会再谈。好，那这个问题是你想写怎样的人生故事？本来或许如果是青少年，或许让他们思考。你看过这么多的人，不管是小说、电视剧，或者是现实的，哪一个人的人生故事让你印象深刻，让你觉得值得学习啊？让青少年去找找看，因为他能够找到那样，对不对？他才知道他要写这样的人生故事，对不对？很多人都是模仿来的，所以我们要不要成为人家的典范？一定我们事先是看树立人的典范，很多人跟着我们的脚步走，对不对？如果我们来这人世间，我们找不到典范，或者我们不知道典范在哪里，其实我们走得很茫然。当我心目中有了典范目标，我才会踏上那个正确的路。好，这个是值得去思考。晚上或许随性讲啊，或者是需要休息的事情后续一下。好，那这个题目也很好，因为大部分的人都想追求正面，那要有正面的人生，不是凭空就来。我们要有职业行业，我们要是过这一辈子，对不对？对，那么他应该会有正向的人生。所以我们的孩子其实从他慢慢长大成学业差不多有成，他一定要就入职场。什么样的行业值得他去选择？因为人生就是一种选择，对。我们的孩子会从选择行业开始，来定夺他人生下成为很关键的要素。这个地方他的选择可以看出来他的价值。他为什么这样选择？去追踪是什么样的环境、什么样的教育、什么样的思路，他会做这种职业的选择。很好玩的哈，这个如果要讨论，可以讨论很久。那各位如果让你选，你会选择什么样的行业？如果现在都有行业，想想你那时候还没有工作的时候，你想要做什么行业？分成16类，不知道会不会看不下去？看得清楚吗？一定要秀泡嘛，要看这是什么？好，这是这样。然后就是故事，可以吗？这个今天或者明天跟我谈很多，因为大家都挺久的，但是或者想要秀这些，我还是说面对青少年跟他谈这个。那前面那个很多我跟他谈，年轻人谈很久。
第三，回答一下，你比较年轻，我找不到比你，要你还没有，你还是当学生的时候，你那时候想，以后要从事什么样的行业？你只能读护专啊，而且你讲医护的，你讲搞医疗保健很明显啊。你只谈的成家，你搞后，在读书的时候，就一直很坚持要走这条路。啊，出来之后，出来工作几年之后，有没有后悔这条路？工作有意义，然后你知道啊？是。好，这是第三个答案。第二个问题是，如果你今天要毕业，你要去这个工作，你希望5年后或10年后，你的成就是什么？我为了从事医疗保健，然后做护士，我当然我嘛是普通的护士，护士嘛，不然种科别护士的了，或是内科、外科、急诊室的护士、洗肾室的护士，还是小诊所的护士，上大医院的护士，很多种啊，可以吗？他5年之后，如果经过这样子5年的护士训练，他就会想要考科级护理长吗？专科护理师就可以。护理长，他们都可以过来。这教授、督导、部长啊，这一路都有一个目标的。就像医生，他从实习医生要变成证照医师一样，这个叫主治医生，这是他医院院长，对不对？这个一路他都有他的目标，对，是吧？